阿根杰西一起看2月2日的英文新闻。那英文新闻主要就是告诉大家现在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有一些东西是杰西觉得诶大家可能有兴趣的，或者是有一些单字杰西觉得想要分享给大家知道的。那我们首先看一下今天的一开始的就是对于缅甸的制裁的新闻。 US President Joe Biden has threatened to reinstate sanctions in Myanmar after the country's military seized power。好，美国总统乔拜登他就 threaten 是威胁， has threatened 现在完成式，威胁要做什么事情， to 后面加动词原形 reinstate。 好， instate 是建立， reinstate 的话是恢复的意思。 sanction 这个字可以记一下，就是制裁，对于有一些国家他们做了一些大家都觉得不该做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就会强国就会对他们做尤其是经济方面的制裁，这个叫 sanction。 好，以缅马，缅马就是缅甸。 after the country's military seized power，在什么之后呢？这个国家的军队 seize 就是取得、夺取的意思，夺取到的这个 power 就是他们的政权这样子。Myanmar's army detained Aung San Suu Kyi and other elected leaders, accusing Ms. Suu Kyi's party of fraud over its recent landslide election win. 好，这个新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比较去看一下，就是 Myanmar's army 就是缅甸的这个军队啊 ，detain 昨天有看到 ，detain 就是拘留了。昨天看到好像是名词 detention， 好，拘留了翁山书记这个民主领袖，然后 and other elected leaders， 这个 elected 就是被选举的 ，elect 是选举，对不对？那当你变成动词的第三态过去分词的时候，常常都会变成形容词，被选举出来的领袖。那这个 accusing 是怎么来的？这个是这个军队 who accused， 那 who 省略掉 ，accused 省略掉，变成 accusing。accusing means 就是这个翁山书记女士。The party 这边不是派对哦，这边是政党。Of fraud， fraud 就是诈骗、骗欺、诈欺、诈骗的意思。好 ，fraud offer 在哪一方面呢 ？It's recent landslide election win。好，他们去年底有办一个选举，那翁山书记是大胜。Landslide 的话 ，land 的话是那个地，对不对 ？slide 是滑，所以那种土石流那种也可以用 landslide。那这边指的就是说大胜，获得大胜。这个时候我们在英文化用 landslide， 好 election win 就选举大胜这样子，所以这个他们总是 要有借口嘛，说你要拘留人家总是要有借口，这是他们的借口。可是呢美国就说哎，你们这样子的话不放他出来的话，我们就要对你们做经济制裁这样子。好，第一个这边的单字 threaten 威胁人家，第二个 reinstate 恢复。好， instate 是建立， re 的话就是一个自首 re 再一次，比方说获得 gain regain 重新获得这样子。好，第三个 sanction 制裁， seize 动词夺取， detain 动词拘留， fraud 名词诈骗，就是现在很多诈骗集团那个诈骗我们可以叫 fraud。 好， landslide 名词大胜。好，再来的话呢，这边讲的是澳洲的新闻，这是很夸张，这没有什么单字，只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新闻。 Single COVID case in Western Australia leads to five-day lockdown for 2 million. Single 是单一的新冠肺炎的案例在西澳洲， leads 就是引起的意思，好，不是领导，这边只是引起五天的封城，多少人？200万人五天的封城。好， Part of Western Australia went into a five-day lockdown SundayAfter a hotel security tested positive for coronavirus. 好，西澳的一些部分，好，进入了五天的封城，在礼拜天那天 ，after a hotel security 饭店的警卫 tested positive 就是确诊，好，确诊新冠肺炎，这真的很夸张哎。就是每个国家，你看美国这边不戴口罩，可是澳洲他们却因为一个新冠肺炎的案例，就导致于200万人就要被封五天这样子，所以每个国家的做法都是非常不一样的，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再来我们看到这个 Rochester, New York police officer involved in restraining and pepper spraying a 9-year-old girl last Friday were suspended Monday by order of Mayor Lovely Warren at a minimum until the conclusion of an internal police investigation. 好，这个在杰西在脱口秀里面有在新闻里面有看到。好， Rochester, New York 就是在纽约的一个地方的警察们，好 ，police officers involved 这个是 who were involved， who 跟 were 省略掉了。好，涉及什么东西 ？in
啊，后面加动词 restraining， restrain 就是把人家限制住的意思。好， and pepper spraying 用胡椒水喷洒一个九岁的小女孩，上个礼拜五才九岁的小女孩就去把她做限制，用胡椒水喷她。然后这个新闻杰西有看，因为好像是家庭的纠纷，然后那个九岁女孩子好像有自杀的倾向。那警察说为了要制止他们，可是才九岁，你有必要就是这种之前他们有 restrain 就是有限制住，就是你要去限制精神有问题的人，结果后来最后出了命案这种。所以现在美国对这个事情就蛮严，就是蛮严重看待的。所以这个在这个警察是有涉及这个事情，对不对？这警察是我们的主持啊，这边是形容词之一的缩减。好，真正的动词在这边 were suspended 被停止了。好，在礼拜一被停止了 by order 谁的那个命令呢？啊 ，Mayor 他们的市长，这个 Rochester 市长，好，他叫做 Lovely Warren。好 ，at minimum 就是最低限度的，好，最低限度的惩戒就是停，就是让他们先停止这样。Until the conclusion 就是结论 of an internal police investigation， 一个内部的警察调查之后，好，这个时候呢，在那之前就是最低限度的惩处这样子。好，那这边 restrain 就是制止的意思。Pepper spray 啊，喷胡椒水。Pepper 就是胡椒的意思。好，第三个这个日常看到 suspend 终止、暂停。第四个 minimum 最小的，那它的相反呢？最大的叫做 maximum。记得之前好像有看过，这是最大的。好，极大化 maximum 最小 minimum。好 ，conclusion 的话是名词结论。好，那它的动词是 conclude。动词总结。好 conclusion。再来 internal 是内部的 internal， 那相反的 external 就是外部的。 in 的话是一个自首，好，内里面的往内的， external 往外的，所以像那个出口就 exit EXIT 这样子。好，第七个 investigation 调查。好，接下来我们要看到的是这个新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 Captain Tom Moore。 好，去年的话呢就是新冠肺炎，那这一位100岁的退伍大兵的话，他就是很老了，他已经100岁了，对不对？可是他就是在他的庭院这样走来走去，然后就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募款。那他最近得新冠肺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不幸的消息。 Captain Tom MooreThe 100-year-old World War II veteran who has raised millions of dollars to support health workers in the fight against COVID-19 now has the coronavirus and is in the hospital, according to his daughter. 好 ，Captain 上尉的意思 ，Tom Moore 就是他的名字。好，100岁耶，二次世界大战的 veteran 指的就是退伍的老兵。好，那这边的话呢，这个100岁的人怎么样呢？Who has raised 这个 who 指的当然就是 Tom Moore。 好，他这是一个形容词句，表示 Tom Moore 这个人他募了 raise 这边指的是募款的意思。 millions of dollars 数百万，他就这样走来走去，他就募款募到数百万来支持这个健康工作者，就是医疗人员。 in the fight 在支持他们干嘛呢？ in the fight against COVID-19 跟新冠肺炎作战。现在很不幸的 has the coronavirus， 他现在有了新冠肺炎 and is in the hospital， 在医院里面。好，根据他的女儿说， Moore was awarded a knighthood last year after he inspired people in the UK and around the world。 好， Moore 他 was awarded 被奖赏， award 是奖啊，被奖赏一个什么 knighthood 的话就是那个叫做什么呢，骑士，封为骑士爵士。那个英国不是都会封人家为骑士爵士吗？他被封为骑士去年。好， after 这是副词子句，对不对？ more 就是 he 的意思。 he inspire 就是启发、鼓励、激舞，启发了很多人在 UK 还有在全世界。好，100岁他都可以在家里庭院这样走来募款，那我们能做的事情是不是更多呢？好，那今天这边的单字再跟大家讲一下就差不多了。 Number one， Captain 名词，上尉。好， Captain 也有那个像船上飞机上的那个开船的人，舰长，好，机长都可以叫 Captain。 Veteran
veteran 退伍军人，第三个 raise 募款，第四个 award 可以当动词给予奖项，还可以当名词就是奖项的意思。Knighthood 是骑士的身份，这个 K 不发音，就像 I don't know 的 know 一样， KN 在一起的时候 K 是不发音的。第六个 inspire 动词激励鼓舞。好，那希望大家可以每天跟杰西看一下新闻，看看今天全世界发生了什么事情，看看有没有什么是你知道的或是你不知道的事情，那顺便呢可以学一些单字，顺便可以学一些用法。这边的话讲久了就觉得大家有没有觉得就是其实英文的句子好像也没有这么难，就像猜。好，找到主词，找到动词，找到形容词子句、副词子句，那你就知道怎么样来拆解这个句子。好，希望大家在看了之后有越来越多的理解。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喜欢的话欢迎按赞分享，那记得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杰西有部落格跟脸书，也欢迎大家一起追踪。那今天就到这边咯，谢谢收看，明天见，拜拜。